2026赛季下半程，我觉得真正有可能把围场格局搅乱的，不一定是现在积分榜最靠前的那几支车队，反而是4支上半程根本没把牌打完的队伍：法拉利、阿斯顿马丁、奥迪和迈凯伦。说实话，这4支车队现在最有意思的地方，不是还有升级这么简单，而是谁能真的把升级列成圈速。因为 F1 最怕的就是纸面升级一大堆，最后装上车没效果，甚至越改越慢。先看奥迪，我对他们上半程的表现其实有点意外。作为完整厂队，自己做底盘，自己做动力单元，而且还是新规第1年，开局慢一点完全正常。但奥迪真正让我觉得有东西的地方，是他们上半程空气动力学升级并不多，成绩却一直在往前拱。巴塞罗那之后，动力单元升级解决了起步问题，能量释放也比开机稳定。别只看发动机峰值功率，奥迪之前真正吃亏的其实是怎么把电能完整稳定的放出来。极速本身不差，动力也够，他如果直到还没跑完电已经放得差不多了，那圈速一样难看。升级之后他们开始连续拿分，车队积分也升到第8。更关键的是，奥迪现在明显还留着预算，按照现有信息，下半程还有4套空气动力学升级，其中3套属于大型升级，赞德沃特和巴库会是2个重点节点。再加上他们这套有点零色香味道的底盘，动量已经非常接近最低限值，甚至准备把这套底盘理念继续带到2027。这个信号我觉得很关键，说明奥迪内部不是觉得这车还能修，而是真的认可这个技术方向。所以我的判断是，下半程奥迪的目标绝对不只是偶尔进积分区，他们完全是在冲中游及海领头羊。再看迈凯伦，这队的问题跟奥迪正好相反，迈凯伦不是没速度，而是赛车赛季初明显没做完整。这种剧本我们这几年看太多了，前几站先拿着半程比出来跑，等到迈阿密、加拿大前后，真正想要的版本才一点一点补齐。2026也是这个味道，迈阿密本来就有赢的机会，匈牙利更是直接跑出了统治级表现。所以别因为它是梅赛德斯客户车队，就觉得它天然低一档。某些赛道上迈凯伦现在就是能直接打前排。但问题也来了，这台车的短板其实挺明确，一个是齿比，一个是阻力。匈牙利这种靠下压力吃饭的赛道，这些问题没那么扎眼，可到了蒙扎、巴库这种高速赛道，直线效率马上就会被放大。更麻烦的是，这台车本身还有点滑。2025那台迈凯伦后轴特别稳，皮亚这种驾驶方式会很舒服，但今年这台车就没那么定了。斯特拉自己也说过，想把这台车开到极限，你得接受它在弯里会滑，还得学会跟它较劲。这个特点反而更适合诺宝这种进攻性更强的驾驶方式，所以你会看到诺里斯很多时候更容易把车推到极限。可迈凯伦最值得期待的地方是，他们还没完全转去做2027，巴库还有一套大升级北上。如果后面梅赛德斯真的带来新的动力单元规格，客户车队也能吃到红利。那迈凯伦下半程到底能跑到什么位置？我觉得现在真的不好下结论。然后就是阿斯顿马丁这个队，我个人觉得是下半程最有可能突然变脸。上半程有多惨，大家都看到了，有些比赛正赛节奏甚至能差到3到4秒。说白了，以阿斯顿马丁现在这个资源投入，这种差距根本不应该出现。但匈牙利那16项升级一上，事情开始不一样了，那已经不是修修补补，而是明显在把最初的 AM26 网比规格重做。真正关键的还不是这16个部件，而是本田动力单元。这次升级内部已经达到预期，数字大概在30到50马力，更现实一点可能是35到45马力。如果真能兑现，单圈可能直接就是 0.5 到 0.6 秒级别的变化。这个幅度已经不是小升级了，但我还是要泼点冷水，别只看马力。阿斯顿马丁真正要解决的是能量释放、升降档过程中的动力衔接，还有整台赛车的稳定性。以发动机多40马力，结果放电节奏乱，换挡时后轴不稳，那头哥一样不好开。所以这次升级其实不是单纯发动机更猛，而是会直接影响整车平衡。后面赞德沃特、蒙扎、巴库还有底盘升级。如果本田的新规格真能在赞德沃特开始稳定工作，我觉得阿斯顿马丁完全有机会从上半程那种后排噩梦直接杀回中游头部，甚至个别赛道，真不排除去碰一下前列车队。最后说法拉利跟前面3支车队又不一样，因为别人是在追，法拉利其实已经有争胜速度了。问题从来都不是车够不够快，而是他们到底能不能把这台车完整兑现出来。匈牙利就是最典型的例子。我的第一反应就是那场比赛法拉利本来是有条件拿下的，可最后又没把机会彻底吃干净。这个剧情对法拉利车迷来说是不是特别熟？赛车有速度，升级也有效，最后总能在执行层面给你整点东西出来。但如果我们只看技术基础，法拉利今年确实很强，底盘表现非常突出，动力单元也没有大家想象中那么差。之前很多人说法拉利直线不行，可真正拆开来看，问题不完全是空气阻力，而是能量释放。说白了，不是这台车在直道上拖着跑，而是电能没办法从直道头一直稳定放到直道尾。这个问题到了蒙扎会特别关键。下修之后，
法拉利还有一轮更大的动力单元升级，重点会围绕新的涡轮方案展开。按照现有信息，2次动力升级合在一起，大约可能有30马力左右的提升，电池能量释放也会继续改善。空气动力学这边，赞德沃特有大型底板升级，蒙扎会上低组套件，秋季还有第4套大型开发包。你看牌其实都在手里。和法拉利最让人纠结的地方就在这儿，车可能够快，升级可能也有效，技术路线甚至都没什么大毛病。最后还是要看他们能不能把赛车策略、轮胎和比赛执行真正串起来。所以2026下半程，我最想看的真不是哪支车队又多带了一块一片，而是谁能把升级实打实变成稳定圈速。奥迪拼的是研发兑现，迈凯伦拼的是把短板补齐，阿斯顿马丁拼的是本田动力单元能不能把整台车真正救活。法拉利拼的则是那个车迷听了都头大的老问题，别再自己把机会送掉。如果真让我压一支最有可能突然改变围场格局的车队，我会重点盯阿斯顿马丁。但如果问谁最有机会直接威胁最前面，那我还是会看法拉利。一个可能从后排直接杀回来，一个其实早就站在争胜门口了。你觉得这4支车队里，谁下半程最可能给围场来个大的？评论区聊聊，关注我一起看懂围场真正发生的事情。